人民空军近日出动多型多架战机连续绕飞祖国宝岛，并于4月28日在福建发布人民空军绕飞祖国宝岛纪念峰和战神巡航宝岛多方言多语种宣传片，引起海外舆论以及台湾岛内媒体的广泛关注。如何解读这一信息？而台军方强调要对应做出战略部署，加强台空军基地的防御能力，此举是否具有实质意义？台湾时事评论员张亚中、陈凤新为您深入解读。蔡英文在就职即将满2周年之际，接受岛内媒体专访，力推所谓5+2产业创新计划，同时强调防务产业对台湾内需市场十分重要。如此政策指导方向是否有助台湾发展？台湾时事评论员张亚中、陈凤新有独家观察。美国针对欧盟的惩罚性关税即将生效，英法德同意将共同抵御美国贸易政策对欧盟的损害，美欧贸易战是否已经一触即发？与此同时，英法德一致认可维持伊朗核协议的重要性，认为美国应留在协议之内。英法德与美国在诸多问题上各说各话的背后，是否反映出欧盟与美国日益加深的裂痕？时事评论员吴薛兰有全面分析。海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在福州向各位问好。选好钻，六贵福，全国连锁信任之选。本栏目由六贵福珠宝具名播出，由国民好奶粉、名医奶粉赞助播出。人民空军多型多架战机近日连续绕飞祖国宝岛。与此同时，人民空军还于4月28日在福建发布人民空军绕飞祖国宝岛纪念峰和战神巡航宝岛多方言多语种宣传片。针对近日一些海外媒体和岛内媒体对闽南话宣传片的相关舆论关切，空军新闻发言人申进科表示，推出多方言宣传片是为了让两岸同胞听得更清楚，看得更明白，更加坚定维护祖国统一的共同信念。人民空军4月26日再次出动战神轰6K等多型多架战机绕飞祖国宝岛后，4月28日又在福建发布一套7枚人民空军绕飞祖国宝岛纪念峰和一套战神巡航宝岛多方言多语种宣传片，彰显了人民空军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意志能力。在福建发布的战神巡航宝岛宣传片汇聚了福建广电战线的独特传播资源和优势，有闽南话、粤语等多方言版本，还有英语、日语等多语种版本。中国人民和中华民族有一个共同信念，那就是我们伟大祖国的每一寸领土都绝对不能，也绝对不可能从中国分割出去。人民解放军有坚定的意志、充分的信心和充足的能力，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推出多方言版本宣传片，是为了让全国各族人民、让台湾同胞和海外侨胞听得清楚、看得明白。这次发布的纪念峰宣传片所用战机巡航影像，都是人民空军飞行员执行绕岛巡航任务中航拍的。宝岛在祖国怀中，祖国在我们心中，捍卫祖国的大好河山是人民空军飞行员的神圣使命。每一次驾战神轰6K 环绕宝岛巡航，都在机舱里清晰地看到祖国的大好河山，都用镜头把它记录下来、留存下来。这是强国新军的见证，也是我们空军飞行员履行新时代使命责任的见证。战神巡航宝岛宣传片以鼓浪屿之波、我和我的祖国等耳熟能详的乐曲为背景音乐，将优美动人的旋律与朴实真挚的家国情怀有机结合起来，深切表达了空军飞行员对伟大祖国的热爱、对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自信、对新时代使命责任的担当。战神巡航宝岛宣传片4月28日一发布，立即引起了岛内媒体的关注。台湾中央社当天就进行了报道，称在福建发布的这两项最新文宣彰显了人民空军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意志能力。台湾联合报的报道关注到，解放军轰6K 战机近日连续绕岛巡航，央视4月27日公开空军多型多架战机绕飞祖国宝岛画面，B
并提到绕岛巡航有海陆空立体协防作战，解放军歼十一战机飞行员与台军 F-16 战机相互对峙时，更需要飞行员的胆气和血性。4月30号上午，台防务部门主管严德发在台立法机构接受民代质询时表示，大陆军机远海长航次数会增加，强度从单一变成组合训练。另外，台军方也积极进行所谓的因应，他们认为过去以中央山脉为屏障的台湾东部战力防护重镇，如花莲加山基地洞库等都不再安全，必须强化防护，比如洞外必须新建抗炸的防爆墙，同时部署近程防御系统等。此前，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已经就绕岛巡航表示，绕的岛当然是中国的台湾岛。国防部强调，台独分裂活动是对两岸关系和平稳定的最大现实威胁，是对台湾同胞根本利益的损害。我们采取的一系列行动，针对的是岛内台独势力及其活动，为的是防止台湾民众福祉因台独图谋而受损害。如果台独势力继续恣意妄为，我们还将进一步采取行动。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台北演播室。贺南，时间交给你。好，柯竹，我们首先感谢月华不锈钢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爬城秀用月华。28号，解放军空军在福建发布的战神巡航宝岛宣传片受到的多方的关注。刚刚我们短片播放的就是这一宣传片。对这个短片，我们首先要来做一些解读。在这个宣传片中，同样也包含了闽南语在内的多方言多语种的版本，但是同4月19号的那一次闽南语版的轰六 K 宣传片不同，这一次的宣传片当中的话是有一些背景音乐，其中有一版选择的背景音乐是歌曲《鼓浪屿之波》，这是一首老歌。这首歌曲的歌词当中是有这样的描述的，就是鼓浪屿摇对着台湾岛，台湾是我家，我渴望快快见到你美丽的基隆港。好，这样的细节展现出来是怎样的信号？我们要请教一下陈凤馨，凤馨小姐。其实我们在台湾呢，早期在谈论说两岸之间的军力差距的时候呢，其实从很早的时候，台湾就整体的客观的这一些数字来看，我们其实很早就已经知道，两岸之间纯粹就武器对武器来讲，其实战力是差非常的多。可是当时呢，台湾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宣传点，就认为说台湾因为民心士气高昂，因为我们的军方呢，这一些军人呢，对于保卫台湾这一块土地的决心是很强的。那么可是呢，对台湾而言，现在刚好也碰到了一方面的年金改革，二方面呢，这个军心呢正在非常涣散的时候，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一个宣传，它会让两岸之间呢，我们过去看到客观的军事的战备武器方面悬殊很大，可是现在这样的一轮宣传之后，它可能会让军心的差距反而变得更大。本来台湾会觉得我们的军心是高昂的，可是现在呢，台湾的军心是涣散的，而大陆的军心是高昂的。我觉得这个对比呢，其实对台湾来说才是一个很大的警讯。其实不是只有我在这边说，其实美国国防部或者是美国的军方呢，已经不断地警告台湾这一方面的事情。为什么他们要介入台湾的年金改革这件事情？就是担心台湾的军心涣散的问题会变得更加严重。严重了之后会如何呢？台湾现在呢，当政者在宣传一件事情，就是两岸之间台海只要发生战争，美国一定会帮台湾打仗。那因为他们不断地宣传这件事情，所以美国反而更担心他们会被拖入这一场台海之间的战争。我觉得如果说我们从我们整个2300万以及整个中国人的未来的一个和平繁荣来看的话，其实台湾要很小心的应应，而且我觉得台湾现在就必须认真地去面对这个问题了。好，我们谢谢凤馨小姐的观点。那么不同于以往解放军方面以中央媒体或者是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等团队制作，这一次的宣传片选择由福建媒体来协助制作，另外还发布了一套7枚人民空军绕飞祖国宝岛的纪念封，而这样的信息又可以作何解读呢？我们要请教一下张亚中张教授。我还是从整个政治性来讲，其实北京的对台政策就是一方面呢，当然毫无疑问从经贸方面就是31条整个就直接诉诸于台湾老百姓了，那另外一方面呢，就是军事上的这个所谓的压力是越来越大了。所以从去年你可以看出来，包括中国大陆的军机跟军舰一直不断的绕台湾，早期的时候他们还用的是例行的训练，后来就明白来讲是绕岛的这个巡航，绕岛巡航就是摆明了我就是要绕岛。
那这一次的纪念峰的发行，在某种概念上就是更肯定了，就是我就是要绕岛。绕岛的目的，当然毫无疑问的，你可以看它的文字嘛，就是要能够收，就是好比说你刚刚讲鼓浪屿之歌，或者就是要收复台湾。所以你知道，对台湾整个一个军事的压力其实越来越强，越来越强。这个强到某种程度的时候呢，其实你从这次纪念峰的发行可以看得出来，我认为未来的几年，特别到2020年，这个趋势是不会有停的，而越来越频繁。包括你刚刚讲的远日这个宣传片的这个公布，包括首日峰的发行，是。那当有一点刚刚凤馨提到的时候，待会我也想做一个补充，就说其实北京美国现在包括你刚刚谈的，其实美国的国务院的我们讲说建制派，他基本上并不愿意说台海之间发生一些冲突。但是现在有一个很大的问题跟你们分享，就是说现在是包括你看建制派在特朗普的所有决策过程中慢慢都退下去了，而这个所谓的鹰派跟军方的全面的掌握，所以这一群的鹰派呢，在某种概念上他是希望台湾之间可能会发生一些冲突，对他来讲借这个机会把大陆某种程度上给它遏制住。所以我们觉得刚刚我提出跟凤馨同样的一个忧虑，在于说你看一方面大陆这一方面做宣传片，一方面发生首日峰，但是台湾这一方面的民进党恰恰好很多人他要利用这个所谓特朗普他是鹰派掌权这个机会，他某种程度要制造一些挑衅一些动作。所以我现在担心说大陆在唱这个鼓浪屿之歌的时候，发行影片的过程中的时候，然后会发行首日峰的时候，他在某种程度的东西时候，他会更加强了台湾这一群人，他们要强化大陆对我们有敌意的决心。所以你一旦你就是要收复台湾，就是把两岸关系一直往紧张地方推，而鹰派呢又抓住这个机会。所以我想这东西我比较提出一些它背后可能衍生出来的忧虑是值得我们去考虑的。好，我们谢谢教授的观点。那么教授提出了一方面的担忧，我们也注意到在这样的态势之下，台军方也强调啊，台军方强调要做出一些应对的战略部署，其中就包括加强台湾空军加山基地的防御能力。但是我们现在问题要和凤馨小姐一起来探讨，当解放军的海空军拥有跨越所谓第一岛链的能力之后，民进党蔡英文当局一味的去追加所谓的防务防御，是否具有实质的意义呢？请教您。其实现在一方面呢，民心是很涣散的啊、哦。那个涣散是，其实之前呢，由绿营的这个基金会，哈，在台湾民意基金会，这个是由绿营所掌控的一个基金会呢，他们所做的引导式的民调，在那一份民调里头非常的有意思。那60%以上的民众呢，相信台海之间只要发生战争，美国一定会介入。那可是在这个战争当中呢，信不信任台湾的军队呢？60%以上的人不信任台湾的军队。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如果说今天台湾如果没有办法把防御能力强化到一定程度的话，其实台湾民众会觉得等不到美军来介入了，因为美军终究是在遥远的，不管是关岛或者是夏威夷，他整个的时间要到达台湾是有一定的时间的。那台湾到底能不能在足够的时间之内有防御能力，其实台湾民众是打一个问号的。那我觉得民进党他们就会不断的要强化说，我可以抵挡这几天，然后呢让他的那个挑衅可以更正当化。他们只要宣传让台湾民众相信的话，他就可以在政治操作上面、选举操作上面去得利。当然熟悉军事的人啊，其实都会对于这一波宣传说啊，台湾空军加山基地的防御能力啊会强化啦等等等等，会觉得非常可笑。因为你要知道，对台湾而言啊，加山呢是位于花莲，那么花莲意味着是什么？我们称之为叫后山，因为呢面对整个大陆的当面呢是西部，那经过了一个中央山脉之后才会到花莲，所以当初加山基地作为最重要的防御基地，其实它有一个重要的一个想象是说，如果大陆的解放军它是从西岸上来的之后呢，我的加山呢还可以保留元气，然后可以反攻回去。可是你现在对台湾民众而言，你重新思维一下，如果今天所有的防御必须要等到加山来防御的时候，那意味着是什么？其实对于一般的民众而言，其实也就意味着他们可能会在战争当中被牺牲，所以他的宣传效果是有限的。可是他们的宣传企图性的背后思维其实是非常残忍的。好，我们谢谢凤馨小姐的观点。
相关这个话题我们讨论就告一段落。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来关注的是蔡英文的消息啊。蔡英文就职即将满两周年，这段时间他是频频造势啊，专访不断啊，宣传他的各种所谓政绩。在29号的时候，他又接受了岛内工商时报的专访，花了2.5小时阐述他的财经政策，并且再度力推5+2产业创新。那么同时也配合他的所谓房屋自主的论调，再次的去强调说房屋产业对于岛内内需的市场十分重要。我们一起来看，蔡英文在专访中指出，今年台湾经济发展将突出内需市场的角色。他称5+2产业创新计划会让台湾每个角落每个产业都有投资机会，成为经济发展的驱动力。蔡英文继4月27号、28号进行首次5+2产业创新之旅，视察台房屋建设后，本周将视察高科技和环保产业，下周还要访视机械、生技产业，力图在他就职两周年的520前完成5次所谓5+2产业创新之旅。在专访中，蔡英文多次强调，房屋产业对台湾内需市场十分重要。他认为台湾房屋产业投资可在未来几年创造数千亿元新台币商机，进而可以打造下个世代战机、零组件维修等产业。蔡英文认为台湾产业缺乏系统整合的能力，而推动房屋自主建机自造就是要发展台湾的系统整合能力，因为飞机、潜艇、导弹就是要结合最先进的技术和系统整合能力，很多产业都会从这里开始萌芽。此外，在专访中，蔡英文谈及大陆31项惠台措施，他宣称对岸不可能独厚台湾。蔡英文称，大陆惠台31项措施给予台湾企业人才的优惠，台湾应该思考会得到多大的利益，是可长可久的利多吗？如果答案为肯定的，那台湾就应该担心，若仅为一时现象，不能轻忽，应持续观察。所以蔡英文最终得出的结论居然是，对大陆惠台31项措施要关心，但不必过度忧虑。蔡英文昨天接受台湾工商时报的专访啊，阐述了像对于经济啊、产业的认知还有规划啊，少不了对于所谓这样子5+2政策的论述，当然也少不了对于大陆惠台31项的措施的回应。蔡英文提出了一个观点，就是在他的判断之中，大陆方面让利台湾不会是一个长期的。好，那我们现在想探讨的是，蔡英文是基于怎样的观点去做出这样的判断的呢？我们想请教一下张教授。我们知道两岸关系的交流，北京现在提出了31项这个措施，它其实是给台湾一个机会，当然是给台湾一个机会。但是这个机会我在这个节目也谈到了，你能不能够这个机会去赚钱，也要看你自己有没有这个本事。人家提供了给你一个相当于一般老百姓身份同样的一个待遇，换句话说，给你的门槛是非常的低的，甚而还有给你很多优惠的一个措施。但是你自己能不能够做得到，看要把握，看你自己有没有这个本事。我觉得这是一个任何商业运作必然的一个条件。如果你没有本事，人家给你再多，你也没办法赚到钱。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对于北京的了解来讲，我记得在上一节我们谈到了，北京现在的对台的政策，它已经越过了这个国民党跟民进党，它直接诉求为台湾老百姓提出了31项这个所谓措施，提供更多人机会到大陆去发展。那我们从这一次的福建他说推出一些措施来看，我认为北京是把它当成是一个政策去推行的，他不会这样子随意随意就放弃的。我觉得他会坚持到底，所以我从这个角度来看，我觉得蔡英文他不断地跟你强调两岸之间的挑战跟危险性在什么地方，他不会跟你谈到两岸的机遇在什么地方。为什么？因为他的整个一个核心的论述就希望能够塑造大陆是我们对我们有敌意的嘛，所以他整个一个逻辑就回到他前年在520谈话过程中，他就是要梳理，就是梳理跟中国大陆的经贸关系，他所提出来的解决方法就是新南向政策嘛，尽量往南部往南向去跑嘛。可这个东西当然我先不在这边评论，就是说，所以你可以了解他的逻辑，就是不断的在政治上要强调两岸之间是敌对的，所以你要小心的。在经济方面，他要强调两岸之间是一个梳理的一个关系，所以从这个逻辑上来讲，他当然会强调说，你们不要去，你们31项这个东西不会持久的，这对你们不见得有好处的，可能你们会进去以后整个被套住了，可出不来的。我觉得他一直不强调负面的东西，这就可以理所当然了解。接下来的话，我们要和凤琴小姐一起来探讨，还是关于这个专访。在专访的这一次时间不短，2.5小时。那有媒体在梳理之后就认为说，其实蔡英文强调的是什么呢？所谓这样一个5+2的政策核心可能是军工产业是核心。好，那这样一个指导方向是否合适，并且是否按蔡英文所说的靠这样一个军工为主就可以拉动内需也可以留住人才？在台湾所有的产业发展，它最终
不管你发展到什么样的程度，他都必须要去讨论的是，那最终市场是什么？对，我制造出来的东西，总要有人消费。这五加二产业里头，只有一个产业，你不用去问它的市场在哪里，因为它市场就是只有在你台湾内部。你的这个市场甚至很难踏出台湾，那就是军工产业，那就是军机自建，还有军舰自建这件事情，是保证由政府编列预算，编列了预算之后，军方就会买单，买单了之后呢，你就可以创造产值的。大概只有这一个产业是如此。问题来了，军工产业之前我们大家看到，在庆父案的过程当中就已经发现说弊案连连，然后你就必须要，因为那个整个的建造的这个过程哦，我其实要先投入资源，等到我完成了之后，那军方才会付款。那我在投入资源的过程当中，我的钱从哪里来？我必须要去跟银行融资，可是现在银行已经不买单了，因为上次的庆父案闹到最后，明明是你的政府政策错误，结果现在银行里头有许多的中层的主管全部都被记过了，他可能这一辈子的升官途径呢，通通都被你打了折扣了。所以现在呢，在军舰制造也好，或者是军机制造也好，其实都受到了非常多的挫折。所以蔡英文要出来特别的喊话，你要说这个喊话能够带动内需，不可能，但他希望用这个喊话然后来唤起这个产业的信心。但问题是蔡英文哦，那个空心菜这三个字哦，真的不是浪得虚名的，你喊一喊是一回事，那你有没有办法下一个政策指令，然后要求你的银行要全面配合？他现在不敢下这个指令，因为你下了这个政策指令之后呢，万一银行不配合你要怎么办？你要怎么去解决这个银行不配合之下呢，那么整个行不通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会觉得现在蔡英文呢是很急了，透过各式各样的方式，然后呢希望能够大力的宣传，可是因为空心菜的本质，所以你在碰到真正核心的执行解决问题的时候，他就退缩了，而这个退缩就会使得他的喊话其实就会大打折扣了。霍英小姐刚刚提到叫这个不看好不可能空心菜，好，接下来我们要和张教授一起来探讨一下，因为在蔡英文这次的专访当中呢，提出两组数据，至少在蔡英文自己的表述当中，他认为还不错啊。两组数据分别是什么？第一个是关于说五加二产业创新的重点，他认为说从像智能机械到绿能科技以及生技医疗，他们目前以及未来都非常有前景，不需要担心。他也提到不需要担心，同时他还罗列出了像是股市、出口、失业率、薪资六个面向的数据，都是几年甚至是十几年来岛内的最高点。那么如果按照这两组数据来看的话，台湾经济目前应该是近十年来最好的时候，是这样吗，教授？我觉得当然不是他这样子想的，就是说的确这几年来整个全球的经济这一两年是往上在走的，比如像这个 IMF 国际货币基金，他就预估像今年的话呢，大概全球的经济成长率大概有 3.9， 可是台湾呢只有 1.9， 只有 1.多 哈。那到了明年以后呢，全球经济成长率会降低大概2%呢，台湾只剩下0.多了。就是你要知道这几年，也许这个相对于过去两年整个全球经济现在开始起来了，但是台湾在整个亚太地区是亚洲四小龙之末。好，还有你刚刚谈到五加二，但是台湾这几年还有一个现象，就是说我们知道台湾的服务业是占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可是你这一种所谓的外资进来，或者这种所谓的像绿能产业，或者这种所谓的五加二这些产业，它某种程度上它没有办法像一般的普罗大众那种服务业没办法照顾到他们更大的利益嘛。再加上你可以看台湾，我没有像蔡英文这么乐观的，就说你看看这点，台湾马上有一个电的问题，你2025年就非核家园的问题，再加上台湾的物价这几年是高度的上涨，你提到很多东西，但是物价上涨已经超出一些小百姓所能负担的，就说这就是他犯的跟马英九同样的一些问题，就说你都跟我谈很多的数据，但是每一个老百姓感觉起来，我相信我们身边都感觉起来，台湾的经济越来越不好了。台湾生活越来越困难了，台湾这边的机会越来越渺茫了，不然为什么这么多大陆台湾年轻人陷入到大陆去找工作嘛？因为他们感觉起来留在台湾，他未来的前景他自己没办法判断的嘛。其实算一下，从上个月开始到今天为止的话，大概蔡英文已经先后接受了3家媒体的专访。那么这一次的话是选择《工商时报》做专访。那按道理来说，选择《工商时报》就是要针对产业界来表态。不管他是为了粉饰太平也好，为了信心喊话也罢，蔡英文的这篇专访能否在现在稳住岛内的经济，
更能否去稳住企业界已经不平静的心情呢？我们请教一下凤馨小姐。不行，很明显的没有办法。蔡英文这篇专访很明显的目标是对准产业界，可是其实你知道产业界哦，那么重心点都不是放在什么5+2，因为产业界要的是我自己求生存，而不是说你到底给我多少补助。那他要求生存呢，现在只问两件事。第一，两岸和平吗？我们刚刚前一段提到那个两岸敌对的那个状态，我觉得一般民众呢可能感受不是那么强，可是包括了台湾的企业界以及包括了国际的企业是非常看重这件事情的。如果我没有办法看到30年的和平，我怎么敢去投资呢？对，所以最明显的一个例子就是上个星期五统计单位呢公布了今年第一季的经济成长率，哎，表现还不错哦，有3%哦。但这3%当中呢，绝大多数是因为出口成长带动的，就全世界贸易好，所以我们就跟着好。那么再其次呢，是消费力道也不错，也有3%的一个成长率，还 OK， 因为出口也好，股市也好，所以呢，消费力道就是终于转强，从去年的下半年才终于转强了。但有一个，我们讲三驾马车嘛，出口，然后这个消费，还有一个马车是民间投资，民间投资还是负成长。跟去年同期相比，负成长1%多，就是没有那个投资的意愿，因为担心的是未来有很多的不确定因素。那这个时候没有把这个不确定因素给厘清，那我怎么敢去投资呢？而这不确定因素当中的重中之重，其实就是两岸和平。第二个，他们所关心的其实就是会不会缺电。那你如果中间突然电力停止了，以现在啊，全世界的这一种工厂的运作状况，它不是说哦，我今天一天24小时，我停电一个小时，我就损失1/24，不是。现在很多的工厂是，我只要停电1秒钟，我过去这一个厂所有的原物料、所有的这个半成品全部报废，那我损失不是那一秒钟。我损失的是整个一整天或甚至于过去一个礼拜的这个产值，我会通通损失。所以停电这件事情对大多数的企业来讲是完全不可忍受的。可是你会发现到蔡英文在这一次的专访里头，对于今年夏天会不会停电、会不会缺电，他没有做出任何保证。他只是说嗯，确实很吃紧，所以你没有办法给企业界任何放心的地方啊。缺电事情没有办法解决，两岸和平没有办法解决，你想那5+2就感觉上是天边一朵云了。那对大家来说可望不可及，大家要的就很简单，两岸和平再加上不缺电。好，我们谢谢凤馨小姐的分析与点评。接下来我们把时间还给福州演播室柯竹。好的，谢谢贺南。在下一节您将会看到，台教育部门驳回台大校长遴选案后，台大校长当选人管中闵痛批蔡当局将政治力赤裸裸射入校园，将采取司法途径捍卫大学自治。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柯竹，我们来继续关注台湾方面的消息。台教育部门驳回台大校长遴选案后，台大校长当选人管中闵面对媒体痛批蔡英文当局将政治力赤裸裸射入台大，此举伤害的不只是台大，更是台湾的高等教育，他将采取司法途径捍卫大学自治。尽管说他强任他强，清风拂山岗，但面对台教育部门驳回台大校长遴选结果，管中闵深深吐了一口气。政治的力量这样赤裸裸的射入我们的台湾大学，它对整个高校起到了寒蝉效应，威吓其他人不敢站出来。大学自治，台湾大学这一关破掉了，所有的高校以后永无宁日。管中闵话锋一转，将炮火对准民进党当局。执政者以为他们一时的得意，他拿掉了这个校长的位置，未来台大几年有没有校长，谁会在乎？台湾大学的学生有没有竞争力？我们的高教有没有竞争力？他们可曾在乎？他们展现的就完全贪得无厌，所有东西志在必得，就绝不容别人染指。台教育部门强势把管，管中闵痛批是当政者贪得无厌掠夺资源，他表示将会采取司法途径捍卫大学自治，
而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也再度公开声援管中闵，支持他上诉到底。将近百年前的北洋政府都没有这么专断跋扈的，我们这个政府怎么可以这样？大学法的主要的精神通通都被践踏了，因为他对台大可以这样，他对其他的学校也会这样。因为不满台教育部门把管，台湾大学、台湾清华大学等这几天接连发起绑黄丝带活动，岛内多位校长现身声援管中闵，要求台教育部门收回成命。而对于外界指拔管案是政治介入，台教育部门主管吴茂坤强烈否认，更脱口声称学术没有真正民主。对此，中国国民党发言人洪孟凯表示，吴茂坤如此大言不惭，史上最没廉耻，呼吁台湾民众一起要求民进党撤换吴茂坤。国民党高雄市长初选29号上午举办辩论会，由意参选的高雄市党部主委韩国瑜跟现任民代陈一鸣在一开场都先释出善意，彼此表示如果对方出现，愿意帮对方助选，展现团结。若韩主委他民调的结果比我高，我愿意做他的竞选的总干事，全力拉台。别人初选是互砍刀刀见骨，不过国民党高雄市选区韩国瑜陈一鸣却是意外斯文。这一鸣兄很慷慨，也很大气。如果一鸣兄过关，我会顶着我的秃头帮他抬轿打扫吗？一开场，两个人都先释出善意，想要展现蓝营大团结，而韩国瑜则是动之以情，带大家回忆自己从政经历。我这个韩秃头啊，离开政坛是17年，44岁。当我再回到政坛，我已经61岁，经过了17年。你可以在每天电话不断、应酬不断、邀约不断、打帕博啊、上电视call in，我是第一代call in王子。在下一节，您将会看到，美国针对欧盟的惩罚性关税即将生效，英法德同意将共同抵御美国贸易政策对欧盟的损害。那么，美欧贸易战是否已经一触即发了呢？与此同时，英法德一致认可维持伊朗核协议的重要性，认为美国应留在协议之内。那么，英法德与美国在诸多问题上各说各话的背后，是否反映出欧盟与美国日益加深的裂痕？时事评论员吴薛兰为您带来全面分析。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者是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官方微信号。美国针对欧盟的惩罚性关税即将生效，而美方并未就是否延长豁免期释放明确信号。近日，德国总理默克尔分别与法国总统马克龙、英国首相特蕾莎梅通话，三国领导人同意将共同抵御美国贸易政策损害欧盟利益，并希望美国能留在伊朗核协议之内。有分析指出，英法德三国领导人与特朗普在诸多问题上各说各话的背后，是欧盟与美国日益加深的裂痕。德国联邦政府发言人4月29号通报称，德国总理默克尔在同法国总统马克龙和英国首相特蕾莎梅通电话时，交流了他和马克龙近期访问美国的相关情况。三国领导人一致认为，美国不应该采取贸易措施对抗欧盟，而欧盟也应该做好准备，在多边国际体系中捍卫自己的利益。今年3月，美国宣布将对欧盟等经济体出口美国的钢铝产品加征关税。此后，美方又宣布对欧盟临时豁免至今年5月1号，是否延长豁免期则是磋商结果而定。为争取长期豁免，法国总统马克龙和德国总理默克尔4月下旬先后访美，与美国总统特朗普举行会谈。然而，欧盟两大经济体领导人展开的游说并未成功让特朗普在关税议题上松口。英法德与美国的矛盾还体现在对伊核问题的态度上。德国政府发言人透露，英法德三国领导人认为美国应该留在伊朗核协议之内，同时强调了三国与相关各方一起制定有关限核和其他问题的补充协议的意愿，其中涉及伊朗的弹道导弹计划及其所在地区扮演的角色。不过，美国白宫方面称，总统特朗普尚未决定是否退出伊核协议。今年1月，特朗普宣布最后一次延长美国对伊朗核问题的制裁豁免期，他将5月12号定为修改伊核协议的最后期限，并扬言如果届时没有令他满意的修改方案，美国将退出伊核协议。到访以色列的美国新任国务卿蓬佩奥29号在特拉维夫表示，美国期待着与像以色列这样的强大盟友在多个方面密切合作，以遏制伊朗。
As part of the president's comprehensive Iran strategy, we are also working to counter the broad set of non-nuclear threats, Iran's missile systems, its support for Hezbollah, the importation of thousands of proxy fighters into Syria, and its assistance to the Houthi rebels in Yemen. 蓬佩奥还表示说，美国政府对伊朗在中东地区不断扩大的地区危害力量深感忧虑，美方强烈支持以色列行使自卫权。这一表述被外界解读为是暗示美方支持以色列对伊朗展开越境打击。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吴雪兰女士。英法德三国领导人29号分别通电话，一致认可维持伊朗核协议的重要性，但是他们也同时表示说将继续和美国就伊朗核问题进行密切合作，其中包括有可能出现的伊核问题新协议。那么您如何解读英法德三国的这一致意见？这与美国的立场是否存在差别呢？是的，现在欧洲和美国在伊朗核问题上呢，他们的立场已经出现了偏差。我们知道特朗普已经几次放话，就是说如果伊朗核协议不做重大修改的话，那么到5月12号的时候美国就要退出。其实我相信欧洲对这个事情是比较紧张的，因为伊朗核协议它的出台就是非常不容易，2015年最后大家把它签了，但之前经过了很漫长的一个谈判的道路，而且当时也是伊朗核问题的6国共同拿下了这一份协议。当时全世界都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大的成就，因为那份核协议的确可以在某些程度上限制伊朗的这个发展核武器的念头，或者说呢，目前也没有什么比它更合理或者说更科学，对于整个世界来说更好的一个协议。所以呢，特朗普他说要把这个核协议进行一个重大的修改，而且伊朗呢早就说我们不会接受任何重大的修改，如果你要我修改，或者说你要把这份核协议来这个消除掉的话，把它清除掉的话，那对不起，4天之内我们就会重启我们20%的这个铀浓缩的这样事业。所以欧洲方面呢是很担心。最近一段时间呢，其实欧洲几国都在紧锣密鼓的进行一个对表，他们希望自己能够强化立场。而且我们也发现了，你看马克龙去美国访问，包括默克尔去美国访问，其实都有一个核心的议题，就是希望在伊朗核协议问题上呢能够软化特朗普的立场，但是又不希望啊在这个语言表达方面反而刺激了特朗普，因为特朗普的确是一个比较特立独行的这样的领导人，因此呢，他们说，尽管他们认为伊朗核协议现在是最好的，但是呢，他们也要和美国继续谈下去。美国新任国务卿蓬佩奥说，美国政府对伊朗在中东地区不断扩大的地区危害力量深感忧虑，美方强烈支持以色列行使自卫权。有媒体分析，蓬佩奥这是在暗示美方支持以色列对伊朗展开越境打击。那么您如何评价美国的相关动作？这对于解决伊朗核问题有帮助吗？我觉得蓬佩奥都不仅仅是暗示了，我觉得他就是在拉偏架。伊朗和以色列的关系一直都非常不好，或者说伊朗以色列美国这个三角关系一直是非常复杂的。那么蓬佩奥呢，在刚刚成为美国国务卿没有多久之后，他就访问这个几个国家，第一站是沙特，第二站就是以色列。你想他发表了这样的一个言论，对于伊朗来说呢是一个非常大的刺激。其实最近伊朗也放了狠话，他们军方领导人就说了，穆萨维就说了哪怕有美国再给以色列撑腰，但是25年后以色列这个国家就要从地球上消失了。就想想本来以色列和伊朗就双方关系双边关系已经是剑拔弩张了，这个时候美国跳出来说这样的话，肯定是让伊朗难以承受的。而且伊朗也一再说，从2013年开始，那么以色列方面呢就不断的来空袭伊朗的一些包括他们所说的这个真主党的一些基地，包括伊朗的弹道导弹的一些基地等等，在伊朗看来很重要的一些设施，他觉得以色列对他已经是很欺负了。这个情况之下，那美国作为以色列的大哥还出来拉偏架，我们可想而知，这对于解决伊朗问题的没有任何的好处。再加上我们刚才也谈过了，眼下呢这个伊朗核协议究竟会是怎么样的一个命运？本来世界都在担心，本来伊朗也认为，哎呀，特朗普有可能呢在伊核问题上呢再一次对伊朗提出这种不切实际的、很过分的要求。这个情况之下，一个新国务卿放这样的话，对于伊朗问题的解决是一点好处都没有的。另外，德法英三国领导人28号和29号也就美国的贸易政策进行通话，三人一致认为美方不应对欧盟采取政治性的贸易措施，否则欧盟就将在多边贸易秩序框架下采取措施以维护自身利益。那么眼看美国针对欧盟的惩罚性关税豁免即将于5月1号到期，美欧贸易战是否已经一触即发了呢？
那么无论是马克龙还是默克尔，其实现在呢都是希望哈美国能够软化态度，能够对他们这样的欧盟的盟友来网开一面。但是美国和欧盟其实在这种自由贸易的问题上，我觉得他们的立场、他们的出发点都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于欧洲国家来说呢，自由贸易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机会，他们如果没有非常发达的一个全球的自由贸易呢，对于欧盟来说呢，它的出路就会少很多。但美国却认为，如果说欧洲国家有了很好的一种全球的自由贸易的机会，那么美国至上或者说美国的利益就会受到损失。而且特朗普经常在采取一些行动的时候呢，他这个棍子打下去，他不管对方究竟是什么样的国家，是不是盟友，他甚至也不想这个棍子会不会弹回来，最终伤到美国自己。所以现在欧洲国家对这个是非常的担心。而且呢，如果有一天美国真的对欧盟也是采取那样比较严苛的一个关税的话，那么欧洲国家也不排除采取一定的报复行为。因为如果你不报复，如果你就对美国的做法逆来顺受的话，在他们看来呢，美国就会什么样，就会蹬鼻子上脸，下一次呢可能对欧盟会有其他的类似的甚至更严厉的一些做法，这都是欧盟不愿意接受的。所以眼下如果说美国不对欧盟国家进行关税的豁免，那么我们可以想象欧盟国家会采取一定的对等的行为。好的，谢谢吴雪兰女士带来的分析和点评。在下一节您将会看到，韩国军方宣布从5月1号起拆除边境地区对朝扩音广播设备，而朝鲜也将从5月5号开始和韩国统一使用东九区标准时间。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选好钻，六贵福，全国连锁信任之选。本栏目由六贵福珠宝聚名播出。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30号宣布，应朝鲜外务相李永浩邀请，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将于5月2号到3号访问朝鲜。在朝鲜半岛局势转暖的大背景下，韩国军方宣布从明日起拆除边境地区对朝扩音广播设备，而朝鲜也将从5月5号开始和韩国统一使用东九区标准时间。当地时间4月30号，韩国国防部宣布，韩军方将从5月1号起拆除韩朝军事分界线附近的对朝扩音广播设备。韩国防部表示，此举是为履行韩朝在首脑会晤中达成的板门店宣言的后续措施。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与韩国总统文在寅4月27号在板门店举行朝韩首脑会晤，双方商定从5月1号起将中断边境地区针对互相的扩音广播、气球传单等一切敌对行为，开启半岛和平新时代。另据朝中社4月30号报道，朝鲜最高人民会议常任委员会当天通过关于修改平壤时间的政令。政令指出，朝鲜最高人民会议常任委员会为统一北南时间，决定将平壤时间改为以东经135度为基准子午线的东九区标准时间，比现有的平壤时间提早30分钟，并从5月5号开始使用修改后的时间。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者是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官方微信号。东南卫视台海资讯带节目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中午12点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22点播出的海峡新干线。今天的海峡新干线节目到这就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